便说，女人没有决定自己命运的权利，我的女人就可以。朕要在你的身体上留下殷红的吻痕。他们都说我疯了，不，我没有疯。他们又说这不成体统。什么是体统？我就是体统。他一个画灯出泥的，有何大脸蛋跟舞文弄墨，挤我当朝皇后？这天下都是我的，我想在哪里亲你，就在哪里亲。朕把你做成琵琶，日夜携带在身边，为你演奏你最爱的乐曲，好不好？他日相见之时，我要屠了这长安城千千万万的百姓，为你陪葬。我的燕儿不一样，是万丈宫墙外翱翔于天际的青鸟，是舅舅拼尽全力也会护其周全的人。你为我敷药之时，曾说愿世上永无疾苦，而我想要的却是让你百岁无忧的做一国之后。混沌一生要做的，也只是要保全你一世平安，性命无忧，如此便够了。我再懦弱，再忌惮，唯独你，唯独我要娶之人，我分毫都不想让他人插手。只要你高兴，我这衣袖，这身子，乃至这厅堂楼宇，这江山，我都可以悉数送。若我登基为帝，定立你为后，管他什么世俗礼教、陈规陋习。此去路远，这把琵琶就当作是我送给你的离别之礼吧。往后我不要唤你姐姐了，我唤你皇后吧，你愿不愿意啊？我从未怪过你，反而觉得对不起你。若不是我无能，你也不用如此为难。真没了你，也就没了安心之所。心不安，身要能去何处？别这样看着我，我吃就是了。你再抱抱我好不好？你曾说，愿得一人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那人，只能是朕。只当为了天下臣民。为了我吧，我许你天下正务，我也信你绝无二心。